为什么公务机这么小，飞行航程却比大型客机还要远？比如说湾流 G650， 其航程高达13000多公里，而一个体积巨大的波音737-800航程却仅为5000公里左右，还不到湾流 G650 的一半。这种差异的原因究竟是什么呢？首先让我们来看一下这两种飞机的油箱。湾流 G650 是一款重型公务机，可搭载11至18名乘客，其油箱容积大约为20吨左右，最大起飞重量约为45吨。而波音737-800则是一种中型民航客机，可搭载170至180名乘客，其油箱容积也在20吨左右，最大起飞重量约为79吨左右。从这些数据可以看出，虽然湾流 G650 比波音737-800要小得多，但它们的油箱容积却是相当接近的。在满油状态下，湾流 G650 的航油重量基本上占了飞机自身重量的一半左右，这意味着这架飞机的一半重量都是油。正是因为有了这么大的油箱容积，湾流 G650 才能够实现长达13000公里的航程。而且它还有一个增强版，即湾流 G650-12， 其航程更长，达到了13900公里。这意味着它可以直飞从香港到加拿大的多伦多，而无需中途加油。波音737-800和湾流 G650 的设计理念是完全不同的。波音737-800更像是一辆大型客车，其设计目的是为了搭载大量的乘客，航程相对较短。而湾流 G650 则更像是一辆商务轿车，搭载乘客较少，但舒适度更高，航程更远。对于那些时间宝贵的乘客来说，直飞是最理想的选择，因为中途停靠加油会耽误时间。总之，湾流 G650 是一款航程绝对够用的公务机，也符合大多数人的身份地位。那关于这架湾流 G650 的介绍就到这里了，一些经常出远门的伙伴可以考虑一下这架湾流 G650， 航程绝对够用，也比较符合大家的身份。哪位伙伴如果想要体验，可以在评论区里说一下，我会及时回复。